阿里勇，阿里一天几点钟拍电脑？应该有超过四点钟。一天拍四点钟的电脑，你是在拍啥？不啦，一方面我们其实你是在电线上聊天吧？我看不啦，哪有看那么久？我也看资料的人啊，哪有这么久？你就是坐在那边下载 A 片要很久，麻烦就跟辣妹聊天啊，即时通啊。现在跟辣妹聊天好 lock 来，干嘛还得了？那真的有时候很难离开哦，一个视窗再开一个视窗，再开一个视窗，因为我。就是看看资料之外哈，啊，我从节目结束回去睡不着，对不对？啊，玩电玩呢，啊，哎，有时候一电玩一玩到一个多小时，你他天可以睡不着，哎呀，所以生活习惯有一个。不，政论节目哈，红衣一起朱启林嘛，政论节目其实回来我们就这种 key 档鬼跟爱单配嘎。爱丹退改，爱还是要一段时间。我了解，我去带过班，你不要忘记我去带过班。对对对对。后来叫我带班，我死都不敢带班，为什么？十一点带他的班，带到十一点，我玩的现场就是，我跟你讲，我鬼嘛夹起来，你知道不？夹起来了吼，等起用十二点嘛，小妹推呢，啊，跟你啊，个卸妆好，用用了吼，讲好，我今日安尼，今日甲接完，今日甲接完，啊，等到冷静的时候已经一点了。而且肾上腺素才刚刚下来，对，真的太假，差不多几天，真假，所以真假太假，那样滚，我冷量差不多，然后呢，在洗澡，你又要怕吵到家人，对吧？要慢慢洗，然后声音尽量不要太大声，对吧？然后有些时候，如果心情还没平复，你还要写一些信给朋友，讲啊，今天你那个什么代志，你感觉讲啊，跟你讲了有一挂问题啊，是安那吼，还在跟人家交换一下意见啊，哎呀，那用了就这一天，打电脑一天超过四小时是慢性病。哇塞，我其实有电脑手啊，我电脑手这边有时候痛起来很受不了，这都筋一点丢，会这边哈丢啊，所以你要常常做这种动作啊，凹的动作，就是凹的动作，反向的凹的。我们以前在跑新闻的时候，我算过一天，那时候真的是打多少字？一天大概都至少四千到三四千字，其实长期我问一下刘，而且那时候报社还规定你嘛，即便没新闻你都要发稿，对，就今天没新闻你一定要发稿，而且它有根据你的特定的发稿量，就是变成你的发稿量变成是一个绩效的评估，所以单纯把动不动的冰冰啊呢，后来我干脆就是因为打字快，都是一天一万个字回去，让你报社没话可讲啊，可是问一下刘医师，其实他那个除了是什么晚睡到的这个受伤或者是肌肉拉伤之外，其实很重要的是他四个小时都没有在动，没在动，可能也没有起来喝水，也没有起来上厕所。我其实这四个小时其实是尤其加起来加总了，那不然就会像另外一种人，他四个小时之内把电脑桌旁边所有吃的可以吃的东西全部只有电线没有啃而已，这样子。哎，这是我不知道，就是他就没有意识的，其实一直吃。其实很多人想到说长期看电脑，他第一个想法只会想到说，是不是关节或眼睛的受伤？其实很多部分，比如说第一个，现在的人流行用那种笔记型电脑，其实笔记型电脑它的键盘相对于桌上型电盘是小，而且是不合人体工学的。所以如果你长期使用笔记型电脑的人，会常常发现说，其实手是相对不舒服的，使用时间长。第二个就是美人姐刚才讲的是固定姿势，因为他很多人就是一开始沉迷就会一直弄，他们玩一些线上游戏或干嘛，他根本也不喝水不吃饭不那个，他就一直在玩，结局就是你看他长期那个脖子的姿势，其实这些肩颈姿势都是不对的，那轻则就是你只是肩颈酸痛，就是一些上背的症候群，可是很严重就会像有一些他们外科医生或什么做显微手术做的多的人，这个动作多的人就发现颈椎骨刺是很常见的，是职业伤害一样的。你看你都一直在那边一直看一直打四，你每天四五个小时，我想你的颈椎骨刺一定会来得比他们外科医生还早，所以已经不是只有上背酸痛，然后再来就讲说更可怕是过劳的问题。你记不记得之前有好几个案子都是小那种胖胖小孩或胖青少年或更胖胖中年，然后结果就一直连续几个在网咖或在自己的办公桌前工作几个小时后猝死。对，就说其实他的症状是从轻到严重都有。有一阵子刚开始那时候滑鼠出来很多那种滚轮滑鼠或什么时候，有医生就说奇怪，为什么门诊很多都是这一只或这一只在痛，因为他都用滑鼠然后用过度，他这边就不舒服啊。很多进来都说 watch 机，医生就说你是最近都在用电脑，他说你怎么知道？因为弄洗机滑鼠。对，就是他们看你的状况就这样，你就是使用的习惯非常的不理想。你用你啦，正讲卖四点钟，回去安尼无你拍电脑，你动会掉的？没，都没掉啊！回去我一定会坐在电脑前面，就是电脑前面，四小时。我一个女性的朋友，她一天跟我讲说，我疯了，
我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我梦到我的男朋友结婚了，进礼堂，可是是他的新娘是有人捧着一个电脑，穿着白纱，跟电脑结婚了，你知道吗？他真的噩梦噩到这样，做梦做到这样子呀。哎，不过电脑世界哈，你真的去探索很好。他梦到他的男朋友跟一个电脑，而且那电脑有套一个白纱这样子去结婚了，你知道吗？哎，现在他爱电脑。现在如果你真的要玩那个扑浪。那真是随时你看你可以结交多少朋友，嗯，啊，你打给底下去聊，你聊不完。不过，所以我后来我根本也不敢去玩那個。有什么好聊？你像如果说让人家他们自己会在上面找你，嗯嗯，好，有人会去搜索。如果说红衣真的或者是美人，你真的要玩波浪，你一下子可能几千人，啊，几千人，你要回应几千人，他你而且时间序啊你。给你留言，给你下，你根本回应不来。嗯嗯，那个真的你要玩，其实玩到那他们知道是你，所以你可以用，其实你可以用假名，假名，你可以用假名，但是有的政治人物他会用真名。所以如果找到你，如果你在网络上发现有人说他是虞美人，你就可以知道他一定是假的，因为我不会上网。对，以前我们有一个很年纪很大的法律的教授嘛，他是大法官，可是他非常的好学，所以即使他年纪大，他退休，他就很认真去学这些新的电脑的玩意儿。那有一次他想说，听人家说哦，好流行那个 PTT， 对不对？台湾大家大学生都要看，大家想要聊一下，了解一下学生现在都在干嘛。这位大法官先生就很认真的用他学会的新技巧上去，然后说我是某某某，全世界笑了，你乱讲，你脑壳是在哪？是真的，但他们不相信说，第一个会用真名，第二个这么大的大法官真的会上网来看，还有那个无聊说一下坏话这样子。啊，你两点困，几点起？我一路啊，七点要上囡仔嘛。哦，所以你只敢困超过五点钟啦，嘿，长期就没有上完就没有再回去睡了。嗯，就回到电脑前面了。没有，接下来我早上有个广播嘛。那你出门再回来，那基本上你点个开心都差不多到处跑啊，有朋友约吃饭啊，或者是喝咖啡聊是非啊，哈，类似像这样。喝咖啡聊是非。你大概有时候就是下午有个空档哈，你可以大概睡个20分钟、30分钟。所以你都觉得你还可以，对不对？哈，可以啊。但是我想留意是，很多人都认为说他自己还可以啊，应付得过来。可是这个慢性疲劳已经在累积了，但是我们很难自知说那已经疲劳过度。其实最近我发现我真的记忆力衰退很多啊，在很多时候会觉得自己很想睡，但是你真的躺到床上哇，困不起，你买困不起啊？对啊，最近我最近这一阵子，其实是不是这样？因为我也是那个记忆力减退，那我也觉得自己这是老化呢。你已经是我觉得老会，我洗澡不会啊。OK， 而且你对钱财会不会觉得很在乎？很在乎。OK， 哈，会不会怕死？会。怕死倒不会哦，真的吗？那你快了，因为你刚刚已经想困不起了嘛，对不哈？贪财跟他死困不起，啊，你有他讲拢讲过去不？哎，有嘞，有嘞，差不多。你讲的都是以前而已啊。我最重要的是那是啊，免疫力了，休息的不够哈，免疫力会下降，而且长期欠哈，就是说这个我们以前学长学外科的时候，他说我们这个外科医生一定欠睡觉债，啊，对。这个睡觉债一定要还的，不可能说第二天醒过来太阳出来就不用还。外科医生睡眠不足，这个长期以来哈，所以我们平均寿命是比较低一点。对，听说医生寿命是比较低哦，真的，对，这个真的，就那么多人，为什么命反而低哈？好奇怪啊！这个自己免疫力，你下辈子活更好啊，希望是这样。没有，可是你刚刚讲免疫力低哈，就是说你那个长期劳累啊哈，因为那天才访问那个超马天后哈，就是那个邱小姐，对，她是3月在希腊参加7天7夜的哈，她好像得到的是最好的名次，然后呢8月就要去拼法国哈，18天。连续18天的这个超级马拉松，这样，他第一天的时候呢，他的那个脚趾头的中指这边呢有一个小水泡。那我说你这样还要继续跑？他说拜托，起一个小水泡，我们马拉松选手不可能因为那个小水泡就放弃的。所以用姜毒婆啊，怎么血水出来之后呢，缠绷带缠好之后呢，第二天再跑。那第二天跑呢，晚上回来的时候就觉得不对，右脚底盘这里呢就起了一个大水泡。起了大水泡一样用姜给突破，那这个地方都是很少起水泡的，可是就说他很少在这边起水泡，但是起了一个大水泡，结果呢就涂了药，姜突破血水流出来，涂了药，就第二天呢就很不好跑，很不好跑，他队友就跟他讲说你要贴人工皮，所以就贴了人工皮，贴人工皮之后呢就继续跑，
然后呢跑，那因为超马是很累的，因为他根本休息都不够的，所以这样的情况之下呢，他也不以为意，然后就继续跑。因为超级马拉松不就是要展现意志力的极限吗？到第十五天的时候，他要去上厕所的时候呢，他发现脚踩下去非常的痛，然后他就说他不要，他请他先生背他去上厕所。他先生说：“那你不要跑啊，你连走都不能走，你明天不要跑了。”他说：“我还是决定自己要走。”结果呢，后来他就走去上厕所，再晃回来，其实已经。可是我说你那时候都没有感觉吗？他说还好哎，你看就是我们人的那种极限力这样。到最后一天的时候，最后五圈他其实是用走的，他那个脚非常非常的酸，那种酸跟以前跑步，他说这次跟以前不一样，跟以前跑步那个酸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等他到终点了之后呢，然后休息，然后晚上颁奖，他连站到讲台上都不行，他的脚非常酸，怎么会这么不舒服那样？他不行，那我们要看医生了。